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军武志。今天我们要带你看一场非常少见的军事工程挑战。画面中的是美国海军 USS Russell 编号 DDG-59，一艘神盾级驱逐舰，它正在缓缓进入前船坞，准备进行全面维修。这次最大的突破是什么？这是美军首次由水兵完全独立操作所有缆绳和导引不夹手外包团队。看似只是拉绳子的画面，实际背后是极高的专业与默契。这艘超过9000吨的巨兽，每一公分的偏移都可能造成巨大损害。而这支舰队只用了不到1天，就把 USS Russell 安全固定到位，你能想象吗？一艘战舰的快速恢复能力会对全球安全局势造成多大冲击？这代表美军未来可以更快修复，迅速再出海，维持强大的战力。这不只是一场技术挑战，更是一种无声的战略威慑。如果其他国家没有相同的自主维修能力，面对美军的快速部署，会不会感到焦虑？这就是现代战争的真正核心，后勤就是战力。看完这段影片，你会开始重新思考，什么才是真正的海上优势？留言告诉我们你的看法，也别忘了订阅军武志。我们下次见。